我是小邓老师，我是小晴。小邓老师，我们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节目播出后，有好多观众朋友都觉得，在我们台南可以学习到客家好多相关文化，感到非常难得，也非常感谢我们能够直播客家相关文化节目。是啊，我们要感谢台南市政府民俗事务委员会委托我们来直播客家相关的客家文化，为你台南地区的朋友，甚至到我们全国的朋友，都带来认识的客家文化，熟悉客家的文化。那今天我们节目要和观众朋友们分享什么有趣的单元呢？我们介绍过客家美食、客家日常生活的用语，也介绍过客家传统歌谣之一老山歌。我想今本日我来介绍的就客家当珍贵的民俗信仰金丝田。今天我们节目要和观众朋友们分享客家民俗信仰金字亭。错，今本日我来介绍客家的民俗信仰金丝田，也有人讲谢丝田，还有升级田。这是和客家人喜欢读书有关吗？其实，台湾的谢丝田，或者是金丝田，也是讲升级田。唔但只出现在你客家中，你台南没有谢丝田哦。是不是在我们台南武庙旁的习字亭？小晴很强哦，不愧是你天视台东家主播啊！错，就是在你台南市国庭古迹4.5没有顺嘅谢丝田。从民国1803年10月嘅时节，因为山权嘅关系，本庙顺隔壁嘅屋主来拆除它，武庙为到爱做出能够重现金丝细致嘅文化意义，然后隔壁屋主土地所有权人来协调讲好，又重新来起个谢丝田，最近也顺利完工了。对呀，习字亭又称为敬字亭，是为表现爱字习纸、尊重先贤观念，用来焚烧文字的建筑。错啊，头摆客家人认为字老文字唔但像是文明的象征，更是甚至于高的传承者。韩国头摆人的这种冇容易来得到，加上措施不一的影响，老头摆科技制图的万般结合片，唯有特殊个等等感染的影响，故所用过的这种做唔得乱得，要熟悉起来，送到金丝田去烧，要本记到这种文字高发神圣。你闽南地区当年正月初9天公生日日，还为特别举办让设计狮子节的活动，本一般民众对金丝田以及供养升级所蕴含的精神。这样听起来让我们真的非常敬佩客家人保留难得的传统。小邓老师，除了我们台南武庙有敬字亭外，其他地区也还有保留敬字亭的建筑吗？小群问得好啊！社会形态改变，离下嘅人还少看书哦，写诗更加少，全部要用电脑来打字，有乜嘅事情去联络，当方便，手机拿起来，挖挖啊，数一条。对方就收到信息的，就有当上人会用到纸质的，是的，当到头摆留下来的升级田建筑，也因为实体作用，就本人拆开。以下你台湾保存的升级田，大约有几多处，我唔係當清楚。不過其中規模最大、保留最完整、最強嘅係我嘅故鄉桃園龍潭烏蘇那嘅升級田。龍潭嘅升級田也係你台灣唯一保有完整3間沿路設計嘅升級田。哇，这么说起来，我們客家人真的充分顯露出對倉頡先師以及儒家教化的敬畏之意呢。係呀，也係表示你客家人對倉頡先師嘅尊重哦。講定啊，到好客之家。客家學員今本日就講到呢咯，以後我留你觀眾朋友講真來了哦，真來了。